嗨，我是 Angelo。在结束了快乐的4年大学时光之后，我成功成为了一名失业者。我做了快5年的兼职演员，学了整整4年导演。我以为毕业之后搬来洛杉矶，能够用我引以为傲的技能养活我自己。但后来我渐渐发现，在这片孕育了好莱坞的土地上，最不缺的，恰恰就是导演。于是我的生活陷入了无尽死循环，每天投简历等不到回复，焦虑，然后再投简历，再等不到回复，然后更焦虑。唯一得到的机会就是进入了几个竖屏短剧剧组。有的时候我真的想，不如当个短剧里那样的废物赘婿也好，至少不愁吃穿。但转念一想，这好像跟找工作没有什么区别，只是投简历的对象从公司变成了富婆而已。拉倒吧。我现在唯一还在坚持的就是每周都去健身房，虽然成果没有特别明显，但至少能让我觉得，虽然日子过得平淡无为，它至少没有完全被浪费掉。健身减少了一部分我的精神内耗，但最根本的问题还是横亘在那边，我没有办法逃避。我渐渐发现，小时候的主角感不知从什么时候消失了，或许是从某一次失败的面试开始，或许是从某个深夜打开空荡荡的邮箱开始。但我站在人群中，自信世界会围着自己旋转的感觉，似乎离我越来越远。现在，我就像一颗沙粒，被冲刷进这片无尽的社会浪潮之中，找不到方向，也看不到尽头。回想小时候，即使一个人也能自娱自乐，让自己很开心。可是为什么长大了，这种能力却渐渐消失了？于是，我决定像小时候那样，完成一个我对我自己制定的小目标。就这样，我来到了广袤的犹他州。这次我的目标是爬上坐落于犹他州西安国家森林公园一座叫做 Angels Landing 的险峰，就像小时候突然决定爬上小区最高的那棵树一样。或许我的主角感不像小时候一样在树林当中。于是就这样，我出发了。这样都穿了防水的装备，
我这有一身钓鱼老套装，然后接下来要下水了，这条路只能下水走。其实我并不知道这趟旅程自己能不能坚持到最后，也不知道那景色能不能让我感到满足。但我知道，至少在攀爬的每一步，我会暂时忘记石沉大海的简历，对未来的焦虑，以及那个越走越远的主角感。再往里面走，再往里面走，它就要超过我背带裤的极限了。这样为什么我的背带裤里面都有机器了？上岸，上岸。有点这样行军感。难不难？还行吧，可以。好，现在我在这一段水流比较缓，但我感觉这一段非常深。希望我的手机不要被淹掉。天，越来越深，现在已经到了。我操！我一下子就。Oh, it's so deep. Thank you. Oh my god. Oh, 这个摘车这么深。Oh my god！ 对啊，我踩空了。要踩空了？对，我踩空了。我操，比我想的深太多了。我现在好冰，我感觉我现在双脚陷在非常刺骨的冰水里面，整个可以看到我里面囤满了水，整个腿都是满满的。主播你怎么又了？我的手机。手机。好，今天先告一段落，然后太倒霉了。没事，咱可以赶紧换衣服了。在整个路上过后，我终于向着我此行的最终目的 Angeles Landing 出发了。西安国家公园如诗如画，兼具壮丽与静谧，峡谷恢宏，地貌魁丽，岩石像大地的画布，被时间与风霜涂抹出层层叠叠的红、橙、金黄，在阳光的照耀下，仿佛燃烧的火焰。这就是 Angeles Landing 的入口。Let's go。攀登 Angeles Landing 的过程就像一场对心灵与意志的考验。步道狭窄，山峰虎啸，脚下是陡峭的岩壁，每一步都仿佛在与大自然的力量对话。手中紧握冰凉的铁链，既是安慰，也是提醒，这条路绝不轻松。两侧是深邃的峡谷，偶尔抬眼，山顶似乎触手可及，却又总在一步之外。我以为我们马上就要到了。烈日炙烤的岩石已点燃了我心中的坚持。每一次喘息，每一次试探着跨越间隙，都让我感受到了内心的力量在成长。Minnie, let's go, let's go! Ah! Oh no chain! Okay, I go first. Oh damn. We're getting there! We are getting there! Let's go!
好，来，OK， Thank you。终于在那里，我看脚下那蜿蜒的 Virgin River 与壮丽的峡谷时，征服的快感和深深的敬畏交织在心间。Angel's Landing 的美景像一幅无与伦比的画像在我眼前展开。那一刻，我明白，攀登的意义不仅是到达成绩，更要在于一路上克服恐惧、突破自我的过程。这才是最值得珍藏的地方。这么跑过来，下面就是悬崖。天哪！如果我毕业后就顺利找到一份稳定的工作，开始按部就班的生活，过着平淡而安逸的日子，也许我会像身边那些已经开始工作的朋友一样，白天上班，晚上回家吃饭、看电影、睡觉，周末则爬爬山、看看风景，和朋友们聚餐、叙叙旧。这种生活确实也挺不错的，温馨而舒适。但看看现在的我，处于另一种境界。这种经历虽然充满了挑战，但正是因为它，我才有机会站在这里，看到此时此刻的景象，感受那些独特的体验。每一步跌跌撞撞都塑造了今天的我，让我更加珍惜眼前的风景和心路历程。OK， 下山。而你，我的朋友，我相信你也走在仅属于自己的独特道路上。这条路或许充满坎坷，甚至让你一度怀疑自己是否还能继续前行。但正是这些挑战，构成了你生命中无可替代的篇章。即使现在的你感到迷茫无助，但每一步的挣扎和努力，都在悄悄塑造着那个更强大、更独特的你。最终你会发现，这段不被定义的旅程，这是你主角感的真正来源。主角感，并不是别人赋予的光环，而是你在每个选择、每次坚持中逐渐找回的自信和归属感。所以，无论你走在哪条路上，请记住，你始终是自己故事的主角。我也感谢你能陪我一直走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希望能多多点赞关注。我期待你与你们下一次见面，也期待我们的每一次见面。